温布尔顿网球锦标赛刚开赛3天，这冷门就已经不规律地爆发了，而这其中最让中国球迷意外的就是李娜的出局。今天凌晨，她连丢2盘，败在了罗马尼亚姑娘科斯蒂亚的拍下，连续2年在温网止步第二轮。法网和温网的最大不同，不是在于颜色，而是在于它的球速。红土慢，草地快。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：法网是老将的天下，茵茵草地则更适合年轻人。李娜的对手科斯蒂亚今年才22岁，脚步移动非常灵活，几个回合下来，她就能把李娜的节奏拖垮。3比6、4比6，没做什么抵抗，中国金花就输掉了比赛，告别温网。虽然彭帅赛前一再说伤病的困扰使他对比赛前景不敢保证，但面对日本选手森田不美时，中国姑娘还真是卯足了劲儿的去拼。首盘通过抢七获胜，第二盘6比3赢下。总比分2比0，彭帅拿到一张32强的门票。